阿征，你今天怎么突然跑来找我？小七，既然已经出府了，就不妨考虑一下我之前的建议，就此离开此地。我呢，会给你和你师父另谋出路。 既然杰帅让我过来，那我就好好工作，说不定……你还想着回去？现在府内府外对你不利的流言越来越多，兄长既然已经赶你出来，就已经表明了他的态度，又何必非要回到那个是非之地不可呢？我回去还有事情要做，我必须得回去。你想做什么？我帮你做。还是说，你在季府？ 又放不下的事，或者是人。我听说，你让盛安怀带了个药枕回去给兄长。医者以治人为本，杰帅受梦魇困扰，我不能袖手旁观。如果是这样，那最好不过。小七。 兄长能成为位高权重的杰帅，这一路走来，他的心早已经被磨得坚硬。他不会，也不能为任何人破例。这就是他的宿命。你女扮男装，混到太医署一事，只要一经暴露，那后果不堪设想，你明白吗？我当然知道了，我就是一个卑微的小民，犯了这种大罪。 怎么能奢求杰帅对我网开一面呢？正如你所说，杰帅能走到今天这一步，中间的牺牲和付出是我们无法想象的。所以，就算有朝一日他要治罪于我，那也是我活该。小七，我从来不会强迫你做任何事，但如果将来有一天你要做危险的事，我一定会阻止你。 我不是为了继父，我是为了你，阿征。你一直帮助我太多了，我不想你因为我再为难。你非要跟我划分的那么清楚吗？我们在自己的位置上各自安好，不好吗？